球了吧？啊？一个独角仙。就捡到一个独角仙。费功夫吧。就在这边走个路哈，也能捡到独角仙。不过这个力气好像不是很大，但是还是要的，走吧。回去给他补充点那个。哎，真的奇怪极了，为什么？简直是莫名其妙。来看看他健康吗？没有，没有之前那只健康，力气没有之前那只大。他可能今天雨并不是很大，我们现在又开往茅山。你改右转，不是那个今天可以退的。这简直就是南通森比野生动物园。这是缩小版的吗？是的，你看还有小火车和那里一样。哎，真的。还有卡吉拉之类的，好像好像啊，真的。嗯，它该有的都有了，因为你只想要，主要就是卡皮巴拉，对吧？对，卡皮巴拉的。从这里汽车就从这里自驾开进去。还有什么东西啊？除了卡皮巴拉，还有鸵鸟，还有那个什么鸟，还有那个，还有牛、牛、驴、骆驼、松鼠、羊驼、梅花鹿、驼羊、赵国羊、亚诺莱羊、龙山羊、马、黑天鹅、狮头鹅、白鹿鹅，还能钓小龙虾，小龙虾、松鼠啊，这个反正有很多。需要不要让它？跟着他，扶好了要弄好了啊！那没得再不弄了，有小老虎子，你非送龙山走，就这样都买回去。哦，好的，我们钓不上来的，钓上再还给他。来了！哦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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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给我一根。别的都去避雨了，就这两个出来营业。啊！嗯。啊！哦，来了，吓死我了！你就要走一下第二个。突然来了，来了！哎呀，你稍微开大点，你那有点可恶，不要，不要再开了。给我收下去呀，别吹呀！太可怕了，快走！好了是吧？是不是这就是小龙虾了？这是牛。是这里，我通了的吧？对，我们龙虾垂钓了，就是龙虾垂钓呀，没有开错啊。直接，我害怕，你确定有吗？面前，我操！啊！上来，上来，我上高头了，上来点，上来点。我突然很接很接。上来点，要靠到东边。哎呦，成功了！配合默契，金币饭上来了，这个上来了，这个是我们配合的。来，拿过来。哎，这个我要名字。这个是我和他配合的，妈妈。终于钓到了，算是终于钓到了。我们两个配合的倒了一个。是不是？不要吃啊！来一个，你还是吃的嘛。活起来了。啊？松鼠部落。他们都是我亲生的，呵呵。哎，像小猪一样啊。很可爱。豚就是猪的意思呀。哦。哎呦，伊拉我这个能按我一个。他们怎么一起吃你的？不公平，吃我的。我的香。吃我的哟。我的胡萝卜甜。吃我的胡萝卜，我的胡萝卜更好吃。因为你是坏蛋，他们吃坏蛋的。哎呀，小黑鱼又来了。
小黑，你吃我的。哎呀，哎呀，被叼了跑了一个，逃走了，逃到他的窝里了。这就是小鹿的家吗？他要推了。小心他要推你，不会推我，他会吃的呀，对吧？你说你要吃每个小乌苏菜吗？好了，我也我要吃啥不想走下去。这么大一个，哦，就是喜欢看妈的脸，就觉得好吃。嗯，哎呦，他这关节，好厉害！快来吃，快来吃！不过这里晴天好像有十几只，怎么雨天就只剩这两只大了呢？只有两只吗？很多在里面躲雨吧。我看评论有十几只。你再留点给别的小动物吧。它尾巴好恶哦。哎呦，好可爱啊！眼睛有点红，然后牙齿是黄的。它好像发出声音了。它是不是奇怪的？对不起，我没有东西给你们吃。都是你把胡萝卜全部喂掉了。都是你胡萝卜买太少了。哇，这是什么项目？等一下，我来试试看啊！给你吃手指胡萝卜。有奶便是娘，你没有奶不理你。过来。给他们吃，可怜。侬好，打个招呼。皮卡皮。爸爸都怪你，说是什么要泼水，接着往我脸上一直泼，一直泼。是你先泼我的水好吧？我没有泼。爸爸，爸爸，我刚才为什么我要喂小兔子呢？快打架，猪猪们，贪婪的海狸兔。他的脚抱在手上，你看，看好了，好可爱啊，真的。哎呀，不好，胡萝卜不够了，先不喂。打架吧！哎，乖宝宝，想吃吗？那么大手了，想吃又吃不到，真是好笑。我腿又不能吃啊。对，乖宝宝，就不应该给，不应该直接给他，这样引诱他一下，臭他。我才是这里的车神，论赛车车技，还没有谁比得过我，你都靠边站吧。Baby
就是五星级。